11号链接没有木姜子哈，11号链接它有花椒，11号有花椒，但是花椒味比较少哈，你们直接去买11号链接，就是不怎么麻哈。现在涨的是1号哈，现在供你们涨的豆干是1号链接，豆腐送的辣椒面在7号链接，这个1号链接送的同款辣椒面直接去买7号哈，买7号链接就是1号链接送的同款辣椒面。我们现在吃的辣椒面的话是2号链接哈，现场吃的是2号链接的微辣。等我念出来哈，锅里面炸的豆干是讲解中1号链接4厘米的大方手撕豆干哈，9块9 50片哈，9块9 50片，450克。豆干的话全部都是抽真空，然后用泡沫先在冰在一起隔热发货的，不用担心天气热它会坏掉哈，好放进去。泡沫先冰的发货的话，3到4天没有问题哈，只要能包邮的地方坏进率都会比较低。如果要运险险的话，就等天气凉了再去买哈。这个看起来好难看哦，你看嘛，你看嘛。就是我都没看出它有一点点好看。送的是中辣哈，1号链接送的是中辣，5号链接送的是特辣，20克左右哈。这个是1号链接送的辣椒面，中辣20克左右。5号链接的话，它送的是特辣，也是20克左右的这个麻辣辣椒面哈。现在锅里面炸豆干在讲解中1号链接哈，炸的是1号链接4厘米的大方手撕豆干。这个豆干拿回家去的话，你们油炸菜籽油、大豆油、花生油、猪油都可以哈。拿回家去冷油下锅，小火慢炸，炸到它的两面会起小气泡、小方状，就可以捞出来吃了。除了油炸的话，还可以拿回家去火烤、煮火锅、切丝丝炒来吃。用空气炸锅、用电饼铛烤出来都非常的好吃。吃不完的话就放在冰箱冷藏，大概1个星期哈，1个星期左右把它吃完就可以了。不能放冷冻哈，只能放在冷藏，冷冻它会变黑变散了，没那么好吃哈。冷藏的话就1个星期左右吃完就可以了。感觉这个歪了，我怎么感觉它歪了哈？等我捏出来哈，我捏出来，这边捏出来哈。现在炸的1号哈。开直播，你们现在开直播哈，开直播。现在炸的豆干是1号链接，拿着前面过来嘛。1号链接豆干配料表的话有大豆、饮用水、食用盐、食用碱、酸汤，没有添加剂、防腐剂的。拿回家去的话，油炸哈，菜籽油、大豆油、花生油、猪油都是可以的。冷油下锅，小火慢炸，炸1到3分钟，它的两面炸到起小气泡。两面你看这个豆干炸好了之后，它的两面会起小气泡、小方状，就捞出来，蘸上送的那个麻辣椒面就可以吃哈。几号链接好吃哈？如果你们第一次来的话，就去买1号链接。第一次来没有买过，买1号链接哈，买1号链接就可以了。可以了，我再放了。又开始打包了，哪个开始打包了？人嘛，这在吃哈，不要推出去，不能推出去，只能在这吃。你吃完再捏哈，吃完再捏，就在这站着吃哈。姨妈又穿了几块了哈。我跟他讲，叫他别出去，别出去。你吃完再穿好了嘛，吃完再穿哈，吃完再穿，吃完再穿。现在炸的是1号哈，现在锅里面炸豆干是，锅里面炸豆干是小黄雀1号链接4厘米的大方手撕豆干，9块9哈，9块9 50片，450克。发货的时候这个豆干全部都是抽真空，然后用泡沫先在冰在一起发货的，不要着急嘛哈，不要着急哈。现在买的话，今天发货哈，全部都是抽真空，然后用泡沫先在冰在一起隔着发货的，不用担心天气热它会坏掉，只要是能包邮的地方，坏进率都会比较低。能包邮就放心去买，要运险的话就等天气冷了再去买哈。你那些慢慢吃嘛，不要穿，你们不要全部穿的走了嘛哈，再慢慢吃。你们可以穿起冷可以穿起冷，但是不要穿的走就可以了哈。拿个碗拿个碗怕是不大行哦，不用碗，签子，姨妈他们签子都可以用出碗的感觉哈，不用碗了。现在炸的1号哈，现在炸的豆干是1号链接4厘米的手撕豆干哈。我们吃的辣椒面的话是2号链接的微辣，2号链接辣椒面它有中辣哈，中辣、微辣、特辣3个辣度，能吃小米辣度的。等我捏出来，你们就去买个特辣。
等着嘛，杨玉们等着我撵出来嘛，撵到去。